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天元围棋频道。今天呢，我们在这里为您现场直播的是，2021首届湾区杯中国围棋大棋士赛16强战的对局。来为大家做讲解的呢是黄毅中七段，黄老师您好。好，姜老师好，观众朋友大家下午好。这个大棋士赛已经进行到这个16强战了哈。在上一轮，也就是昨天。这柯洁是输给了陈耀烨啊，那盘棋我觉得大家可能会比较关注，那么今天呢，也是16位棋手是捉对厮杀，因为我们今天看到的是面棋，就是杨鼎新和佟佳熙。我们讲解的第一盘也是这盘棋，没错，是的。杨鼎新目前等级分是排名第三。仅次于柯洁和谷子豪，他跟谷子豪呢很接近，只差几分儿。可能这个比赛结束了呢，他们两个排位又有所变动，也有可能。这是唐伟昕，我好像哪天看到他这个，不知道他是买了个假发还是怎么回事。对，他那个买了个假发。但最近又没怎么戴了。是觉得下棋的时候可能有可能会把假发给揪下来吗？这是十月对阵米玉婷啊，今天这棋也是非常的惊天动地才能下的。十月在这些棋手里面，今天还有一个陈耀烨，那他们应该算是年龄比较大的了吧？对，应该是陈耀烨是89年的。对。十月是九一年的，是对打一飞对丁浩，就是这也是一场鏖战啊，感觉。现在反正赢一盘棋也都不容易的，都十分艰难。丁浩是最近上升势头非常猛的一位棋手，我记得他等级分是不是已经到第四了？好像。对。就仅次于刚才我们说的前几个柯洁、谷子豪和杨鼎新这个连校啊，今天对阵容易。因为容易他没在北京，所以他们用的是网棋的形式啊，所以大部分在北京的棋手都可以用面棋的形式。行，那我们下面进入棋局吧。我得向大家解释一下，就这个湾区杯不是弯弯曲曲的湾区，就湾是那个，就是深圳现在深港澳那边叫做湾区嘛，要大湾区现在要成立，是一个三点水一个湾，然后区是那个区别的区，就是一个区的区。是由中国围棋协会跟那个深圳宝安区还有深圳文体局这样共同主办的一个比赛，新的比赛。对，要不然大家看听着这个湾区杯是不是觉得是弯弯曲曲的？白棋是二连星，然后黑棋点了三三。现在脚也不少了，直接就点三三了。是的。小飞。这是有备而来吧？对，杨林星是准备好了。然后黑棋拖了一个。佟佳熙也不太怕。对啊。不惧走成复杂的变化。相信他们对这个直接怎么。定型也是有一定的定论，我想相信。让杨鼎新脱先了。他不走了，他先挂了一下。不走了，这个棋其实按理说是有这个搬出来的变化。对，爬过。爬过然后长一个。对，这长。白棋可能得立二路。立一个是吧？对，这样。这样立了呢，先手的话呢，白棋能拆得更远一点。如果说是这样。对，他就拆出来了。拆出来，有个顶的变化，可以黑棋也可以先顶一下，这样的话就没什么变化，白棋肯定要拐下来。然后我挡一个，反正你也得赢。对，那不硬肯定不成。对，然后再藏起来。这个白棋有利吗？反正这个变化很复杂，就是说后面就是战斗很复杂。但是其实好像也是差不多，黑棋要靠先拐，现在这边先手交换几个。比如说长一个。对，然后再跳个。因为你直接不交换这几个被白棋靠出来了，可能。对。白棋不成立。是的。但这个变化好像也很复杂，白棋还是要靠出来。
嗯，哦，依然要靠谱。对，让飞机再压什么的，总之是异常的复杂，这个变化。这也不能正面冲断吧，这是冲断看看太破了，而且甄子也是就从这儿打的话是不是把甄子正面冲断可能这质量不太行嘛，直接就对了，我这个压因为是先手哦，那这一挖那肯定不行，我哪怕就是打了夹已经扛不住了，反正这怎么都不行了。嗯，对对，你即便甄子有力，我即便挖吃一下，嗯，再加一点，再加一下，跑不出来了，这两个字。是的，直接加可能也可以。嗯，总之呢，黑棋呢，直接冲断可能是不成立的。哦，那他靠的时候，黑棋就要先压那边。黑棋还是要先压。嗯，如果你如果退的话呢，被我压着的话呢，那我再这样走就不一样了。对，再冲断。如果再冲断，那就不同了。对。在中段你可能长的时候都能弯在这个地方，嗯，侯柱的话这，嗯，这个打就对，这是个叫吃了，嗯，长出来，然后白棋如果搬了然后再什么断，反正这地方作战，嗯，变化看得有点晕了，就是说显然是杨鼎新呢觉得这个地方不太怕他从这边搬出来，哦，他可能有些研究赛前，没错，嗯，所以呢这个实战呢结果呢陶佳熙呢他也没有搬出来，嗯，还是小尖，对，还是稳健的尖了一个，嗯，然后杨鼎新下一手棋下得很积极，嗯，碰了一个，嗯，这手棋可能其实它主要还是跟上面有关系，嗯，跟上面的甄子可能是，哦哦，原来是有这个关系，对，是吗？不然的话直接走那还是可能有点稍亏一点，嗯。就直接走这个定式的话，嗯，还是稍亏的。本来我们都找不到这两件事情的关联，嗯嗯，原来是这个意思，嗯，是跟甄子的关系。嗯，我以为他准备了一些刀。没有，这还当然也是刀了，跟上面有关系。嗯，他实战就是下成这样了，嗯，打出来那接上，嗯，然后白棋就把这个搬下去了，嗯，这边倒是算是简单定型了。嗯，因为他这个搬呢，他是这样的，他是跟这个甄子。对对对。冲。然后冲断是吧？嗯。尖，嗯，一起长一个，压一个，嗯，这时候搬，搬一个，这时候我就可以断了，断，哦，因为你这时候再打出来呢，本来是啊，如果甄子不利的时候呢，嗯，只能在这边补棋接或者虎，对对对对，或者搬这个，是的，三种下法，是的，嗯，但现在白棋因为他这个杨鼎新他碰了几下呢，这个甄子呢，嗯，就变成有利了。哦，都争不掉了，现在可以跳，这个，接上或者跳一个，跳一个就行。等于这三个子，嗯，大家可以算一下，现在正好争不掉了。嗯，这个是很有用，嗯，这边的棋子，嗯，每一个都很有用的。所以如果争不掉的话，那这棋如果被白棋断的话，那黑棋就是亏了。那这个局部好像不太对了吧？嗯，所以黑棋就不能这么下了。对，所以实战呢，陶佳熙呢，他也没有敢这样顶着冲断。所以他就退回去了，嗯，把这虎一个。当这个退本身其实亏的也不多，啊，没有大家想象的，好像觉得不行了，对对对，嗯，这个样子，嗯。然后搬粘他就，嗯，那林欣欣的脱线，正常其实这个虎还是很大的一手棋啊，对呀，啊。但他可能觉得虎的话呢，这个地方这手棋非常巨大，嗯，可以去加过来。那这样的话呢，这几个字真的是很损。对，嗯，没错。所以呢，实战的这个杨鼎新呢，还是觉得这边更大一点。但是差得很远，他差在这儿，嗯，哦。这一带就算，反正就算告一段落。嗯，这个，但是将来还是很大，这段还是很大的一手棋。这断一个白棋，可能也只能再脱先吧。这不走。对对对，嗯，反正就表示我这三手棋还是很有价值的，嗯，走到这边了。嗯，有机会的话，白棋这手虎还是很大的。对，嗯，这肯定是有一手棋价值，嗯，毫无疑问啊，哦。所以呢，黑棋呢还是飞了一个，他还是觉得这边很重要。嗯。先说下边的事，嗯，这个段现在没功夫，嗯，虽然是一步大棋，他觉得呢你拆这么大呢，陶佳熙呢我肯定要先打，这个，要惩罚你啊，这你拆的有点太远了，嗯，拆五，嗯，
然后看看白棋，白棋它是压的。嗯。长。嗯。白棋再压。这两个都有点先手的意味。嗯。这个二字头肯定不能被搬出。哦、压完然后白棋再。要尖一个。嗯嗯，这都没有办法。作为黑棋来说呢，也下一手也是只此一手。对，因为你直接贴的话呢，那这样被搬了一连扳，对、嗯，这就太苦了。嗯，出不了头了，可能一下压进去了。嗯嗯，所以他单飞一个还是？嗯，这个局不在正手。嗯，然后要内行继续的攻击。小尖对这一尖呢，因为刚才挤的也不行，你如果长的话呢也不行，这被白棋搬了连扳、嗯、这显然是被分断了，黑棋这个局部也没有办法，是的，所以呢这个头家棋也没有下出，但他下一步棋还是一步好棋啊，嗯，一般总比这个退强，因为你再退的话呢我再压呢，那你这两个呢被白棋白白便宜了，而且你这个棋形呢显得弹性不足、嗯、将来出头也不是很好出，嗯，实战呢这个尖一个是个好棋，小尖对、哦、这个正好你搬过来我可以虎出去，对，可以虎出去了、哦、对、嗯、那这边的棋形有弹性多了，对，而且将来你就是按实战那样下的话呢、嗯、也是棋形显得比这样退一个呢要显得灵动一些，嗯，是的，现在是压了一个白棋、嗯嗯、那黑棋呢这个得走了，要不然被搬了连扳又要蒙进去了，对，然后白棋这时候在这团了一下、嗯、这个团其实也就是想先手便宜吧，他是可能还是担心将来被黑棋挤到这个地方、嗯、是的，黑棋棋形好一点，嗯，看看黑棋会怎么硬跑这个地方、嗯，哎，这也挺麻烦，这嗯，其实正常的还是团住吧，就团住是吧？对，也没什么。嗯、你飞一个，我就唬住你。对，反正就是把飞我也不怕，嗯。嗯。他实战是跳了一个。嗯。实战这个跳可能还是不一定好。嗯。哦。因为这个棋形将来挤啊什么的，嗯，搬了、啊，白棋变厚了。嗯，你这个地方跳在这白棋这块棋，变得将来眼形搬过来，嗯。看来这种地方不如下的就是对老老实实的。嗯、有的时候这个不一定好，这种招法、嗯、看起来长，白棋先是把头长出去。嗯，其实这时候他确实多了这两个交换，他也不见得敢搬，搬黑棋肯定要断了。对，是的，嗯。其实刚才的时候呢，说不定还有可能断这个，但他肯定是担心黑棋断，不然他肯定就搬了，要敢搬的话，反正很复杂的、嗯、但这种棋点一个也很难受黑棋。哦，不知道这地方这个战斗会形成什么样、嗯、比如说我下的那个什么点我就打、嗯、然后再唬住，那我就是可能要跟你作战了，打完了出去，嗯，飞出去，对，嗯，你大概要断，对我就断，我在看我断一个会点有点什么招之类的，嗯，有可能会形成很激烈的对杀，嗯，这地方可能得这得硬吧，这不硬、嗯、好像气有点，你跳一跳。然后跳完了延完气以后再跟你这块压过来跟你杀、哦、是的，你黑棋这两块被断开其实也未必能杀得赢、嗯哦、这里嗯，反正实战他没有敢搬，他还是忌惮黑棋这个断，嗯，所以他实战的想断一下，他不敢搬这个，对，然后他团黑棋、嗯、跳，那他更就不敢搬，他就长一个算了，他可能本来就打算了长一个，是的，团完以后觉得这个断一个可能就搬下去被断掉、嗯、可能作战不一定有利，黑棋飞出来飞、嗯、其实飞了搬过也是很大的一手棋，但是他可能觉得这个拐更大一些，对、嗯、拐确实应该是异域相图，很诱人的一手棋，嗯，是的，但既然你飞了，那我肯定就不能再让你度过了、嗯、搬一就是这个拐，我不知道当时托加西是不是能不能脱先啊，其实这手棋他担心什么呢，爬我就搬住嘛，
因为你爬完江南还被我双一下。嗯，这边拐头，我觉得这边也挺大的。嗯，边过来，嗯，也可以考虑脱心作为黑棋。这个挡不是唯一的，对、嗯、对，顺手就挡住了这一般。对，也不见得是绝对要挡的这个棋。嗯，未必要挡住、嗯、这里。虽然他还是挡了，他觉得这个地方可能被白棋爬一个，嗯、这块棋将来被靠断，什么味道不好。对，只能是他这么想。有这个可能。一般的话，这本身就是一个关子的。嗯，是的。嗯，他总觉得好像被白棋先手扳倒。对，白棋先手扳掉总是好的了。嗯，那你将来就渡不过了呀。你本来一手棋、嗯、黑棋一手棋就扳过了。是的，是的。嗯、那白棋扳倒总是先手便宜了。对、嗯，得分了白棋。然后白棋从这儿飞出来了，嗯、现在。白棋肯定是寻求一个调子，等你跳我再跳，因为他这个地方本来就是要走棋的。对，他就跳了一个，然后再往前跳一个。嗯嗯、反正这时候这几步双方也下的是比较正常嘛，反正都很容易想到的棋。黑棋消棋应该也还很，我觉得还很漫长的棋，感觉看起来。嗯，主要这地方的攻防下对还很重要。嗯。白棋尖，这也都是要点。行，杨鼎新最近是不是在国家队训练的这个感觉会比较用功，比较刻苦，因为他不是那个什么比赛刚刚进了决赛嘛，要跟申正旭下啊，对对对，他好像就是在春节期间吧，二月七号还是九号，我记得。哦，二月份就是2022年的二月份，就要跟申正旭下三番棋。对，杨鼎新他最近在国家队的训练期，因为我们是自愿报名的，有时候、他下的挺多的。哦，是这样子。他就上回我记得他是有一个什么采访，他就说，最近在因为在国家队的训练也恢复了，他人比较多，对，气氛比较好。嗯。所以他也争取，当然是争取能够拿下申正旭啊，是很强大的一个对手，反正是这也确实是，最近比较重要的比赛之一吧。对，国际比赛最近停了一段时间。这个大棋世赛算是，虽然说可能在2021年可能是没法决出冠军了，但是应该是2021年的最后一个。国内比赛，对，国内比赛，这也是新办的，对，是的，尤其最近呢，我们围甲联赛也停了，大家也没什么正式比赛可下，所以主要因为浙江省那边的疫情，我觉得这个比赛之前已经有半个月带没有什么比赛了，因为疫情的原因，对，所以大家也都是休养了好一段嘛，也是训练，没错，看看这个状态。看起来还是保持的比较好。对他，上一轮是跟陶欣然那盘棋还是下的很激烈，367手，最后他是粘接收后赢了。天哪，太不容易了，我看的我都已经晕了，就已经。继续回到，这时候他飞了一下。白棋飞下来。飞一个去也是很大的一手棋啊。当这边其实这边有一手棋。这个跳点一个也是非常大的一手棋，实战呢被黑棋这个拆过来呢，这手棋也非常大。对，他当时我觉得他之所以拆到这儿，就因为他觉得首先他是不怕人家打入，其次他就是看好这个点嘛，我觉得，因为这个拆啊本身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点啊。对，这手棋呢，双方黑棋的眼位、白棋的眼位，还有目的关系，是的，可能比这个稍微更急一点，比这个飞下来，他实在是选择了飞这个，对，白棋飞下来了。那陀老呢也抓下着这个要点。是的。这时候总的来说呢还是势均力敌的。但如果点着的话呢，当时应该白棋形势稍好。白棋本来抢到这个。如果白棋走那个的话，黑棋是不是会把这边头抬起来呢？其实这个地方也不是说特别着急，你这个我就压一压嘛，压一下，尝一个，然后就往前走呗。对，是这意思吧？他肯定是单觉得这手棋被黑棋飞过来呢，太大了，比较大，这种架子，墨有点大，看起来。他就更注重这个实力，双方。这个呢，就是厚薄更加。对，是的，这关系到厚薄的问题啊。这确实这种地方我觉得很难判断，就是哪个更大一些。对，因为这个时候呢，就
这个地跟那边你要数清楚这个有几亩，这恐怕不容易这件事。这就是感觉了，这种对，是的。嗯，它飞下来了。嗯，飞一个，然后它震一个，把这个飞起来。他可能他觉得这个地方能震过来，他觉得你靠断，他可能有这个压的引针的手段。所以觉得这个靠断不太怕。本来我还挺担心的，这靠断怎么办？因为你一硬，他就能把你针死了。是的，所以他不太怕这个靠断。这黑棋下的也很有意思。这步棋下的挺有意思的，这不太容易想到。现在走这个。退一个呢？他还是一个是灭掉白棋眼位吧，他将来还是瞄着这些白棋弱点。二一个，他将来这个退完以后，可能这个打拔呢。能过了。对，他这底下是有后门的，他不担心啊。这个有点就是以退为进的这种感觉。因为这有了这个退之后，我觉得这个白棋看起来有点薄。其实按理说这个棋呢，也你要说着急也不是特别着急。其实中间往中间跳或者出头也是还是非常大的。实在呢退呢他觉得是先手，他可能退完以后呢在这边分段就变得严厉了。这肯定是要动手的。你再不走我肯定要动手了。这是补了一个还是。但这个棋可能拖一个更加紧凑一点，就试下硬手。单拖他一下。你如果退的话呢，那我再像杨鼎新实战这样怎么补一个吧。那便宜了吧。对，那就拖早总好了。你如果走这个呢，那我加一个呢，顺势加一个呢，感觉这样下更紧凑一点。这白黑棋有点难受。这个不到。对。但黑棋确实有点不知所措就拖。对啊，你如果搬那我断也是顺势的补。是的。可能拖一下估计黑棋很难受。可能退我那我再走。这样的话呢这两个先手便宜。这还挺赚的，就走着一下。实战呢他没有拖，他可能。是的。这就是单纯的补了一下段。然后黑棋。这个棋很直接。是不是有点过于直接。那其实正常来说往中间出头也是可以的。慢慢下。这是很正常的。这样慢慢下，但陀老呢陀嘉熙呢可能觉得这是一个战绩。不是。本来呢这棋呢如果说是这样的棋呢就觉得大概就飞一飞，然后人家顺势出头的，然后人家来了一个你还要这么断了他，是稍微有点怎么说呢，可能有点张牙舞爪的感觉哈。白棋打吃。接上。然后搬了一下。就是他这个地方让这个先手，让这个街变成先手。对。对，然后将来还有这个恰打这个变成先手的。对。定型。看这一带白棋的处理是什么样的呢。先打出来。长。然后黑棋白棋再断打这个。这样同样的道理，白棋如果多了这个先手呢就能小飞到这来了。本来的话你只能正常，如果只能小跳的话呢那黑棋这样尖的利用啊。对这样的。对，总是能拆得更大一点好一些。没错，是这个意思。因为这个打的时候黑棋一般都是要打这个的。最无法忍受。对，你不能提掉然后被人家这儿打一下，这好多目都没了。这眼见的一二三四五。这不可能，不能忍受。这不能亏太多。这不行。所以他一般肯定是要打这个的。应该说这地方杨鼎新还是定型的挺好的。打完以后这样掐打。他是提了这个。他提这个是吧。提这个。提这个跟里面劫财有关系是吗？应该是吧。他觉得将来这边总是他的。这边应该是他的。他觉得这个利将来关系也不大。这不重要。但是这里面可能多几个是大劫财。对，提将来别跑。对。小飞。陀老这个。
陀老总有一天会展示他的力量的。对，从这肩开始，总是耐不住寂寞的，总是要战斗的。你指望他平平稳稳的下下去，好像不太可能这件事情。靠上去了。这个靠呢，他可能是其实第一感是要反击的班。他可能是觉得这样纠缠，因为你这块棋很危险，看起来。对。我这边多些子的话，你这边这块棋没有什么眼位。他可能就是这样一腾挪的话，他觉得白棋不太好办。因为这个黑棋这个拐了贴是明显的先手。所以这个白棋这个局部也不是很好下。这边黑棋如果一旦比如说有个子，比如说下成这样，比如你走一个，我打个比方，比如说我这儿有个子是先手，那我这恨不得我直接把你断了。你照进去都可以，断它可能有个刺什么的。哦，那你单照一个比较好。对，这个好像就有子的话，所以他觉得这边多几个子的话呢，如果这边这两个多几个子啊，这样照过去就是白棋危险。是的。而且呢，我这两个呢，也说实话也不一定就不能弃，也可以看清了，叫做。对，所以你这扳呢，被黑棋这样扳的话呢，挺难受。被他一反扳，那就不知道走哪儿。这底下这个角很大呀。对对对，你即便吃掉两个，这角被我那个掏掉的话呢，白棋也不见得便宜。好像有点亏。所以这个碰呢，也还是不错的一手棋。是的。实战杨鼎新还是比较冷静的。单立。这样的话呢，他跳过来，他还是达到了他的目的。对。是的，因为你本身单跳的话呢，将来这地方不见得靠得着。杨鼎新显然这手棋呢就是要补断了，他实战的这个双啊，就是说怕你这个刚才说的这个断。我觉得挺担心人家直接断他。现在这步棋有了之后是有可能会成立，确实。将来对总是担心有个断了，反正你所因为我将来这个地方冲一下，如果是先手，那这个地方断了，就真的变成很现实的问题了。这是一个所以呢，他现在是准备这样走，他的理想图呢？他先盯掉。你正常接住他，准备再虎住。这就走一个，对，虎一个，然后把断点补上。在这之前呢，他先反正是这两个。走掉，他觉得对自己啊，把你的眼型也灭了，总好。对，是的。但是黑棋好像不太同意。这就是陀嘉熙比较倔强的地方了。他这个拐的，他的意图就是你长的时候，我再虎这个。他觉得这样的棋。对啊，那当然了，这不可能。这样的话肯定是他的理想图了。你又拐着了这地方，我又是让你，你只能这样的话呢，那我相当于这样拐你团了一个。这个肯定是无法忍受的，对。是。对这个职业高手来说。但是这手棋好不好呢还是个疑问。实战被白棋冲过来了，我觉得。好像。这不穿通了吗都。按理说正常挡他是觉得被断里面嘛。断里面断里面好，对，是的。这可以挤一个是吗？对啊，他可能。这怎么办呢，他接下来。你肯定不能打这个嘛，这被我先手断了。先手断了。那我真的不会下了，断了长都可以。你正常长的话呢。这样我打先手，这个地方虎出来，你是不是能够封住我？好像，我觉得不能吧。因为你直接蒙住的话，被我打了一打，好像不行。你如果飞的话呢，那这地方又被我一冲断，好像看起来也是，外面好像是要扛不住，我觉得黑棋。这下要不要先挤掉，然后留个扑，有可能。也是可以的，反正。反正总觉得这个差一气这地方。然后单户我觉得好像黑棋不容易杀赢这棋。所以实战呢陀嘉熙呢没有不敢挡了。不敢挡，但是问题是这个。冲了被人家穿通了。对，这被穿通了，我觉得白棋太厚了。就是啊。这一下这块棋一下就是变得这两块一下连通了，这个我觉得。这个黑棋我觉得这个拐可能还是有点草率了。可能还是得接住。得揪住白棋这两块棋、你不能想得太好了，这对啊，这么美好，这人家通了之后全部都厚了，对，那现在黑棋只能是把这个吃通。那这外面这块棋其实是很薄的，不要以为它很厚。对，关键是白棋厚了，这我将来打了接着挤，全都欠了。对，白棋已经变成一个铁很
很铁的地方。变成黑棋自己去背攻的话，这个棋，我觉得这个地方可能没有处理好这个黑棋。介绍。也没保留。先拐了一下，他先拐了一下。先拐了这个。他可能呢驼加西呢，他可能这个拐啊，他可能有点注重这个局部有一些靠断的这个的。靠了单断是吧？这个。因为没有这个拐，可能。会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对，如果说没有这个拐的话，这个没有的话，它有可能是往这儿。对，有可能。它可能比较注重这个下面的味道。但实际上呢，阳顶星呢，它拐一个呢，实际上已经间接的补了这个棋，因为你再靠断呢，我就往上顶一个。顶一个，假如说，那我只能挡。对，那我再接着。没什么招，长一个，然后就弯住这，不就差一气吗？快一气，白气。当你这个本来如果没有拐的话被挡下来这个地方白棋气紧的话呢、这个靠断就严厉了。那如果变成这样那好像就有点那就完全不一样情况不同了。所以杨鼎新这个拐也是一个棘手。这里面是有个靠断的。但这被白棋扛住的话呢也没什么。是的。拐的时候呢黑棋就跟着他跳了一个要不然被走一个也很大呀。然后他再打了针上这个次序是这样子的。总之呢这一串呢黑棋所得没有什么有限。我主要是觉得黑棋这块棋将来这个很成问题。对。然后终于赶紧把这个虎上了这从一开始说这不是大棋但是没功夫走现在终于腾出手来了在这儿。现在这个局呢就是这个棋呢就是黑棋实地还可以空还可以但是呢白棋好像潜力啊厚啊白棋很厚全局这些地方都有可能牵着穿过来没错我是觉得好像黑棋见宝看起来棋宝全牌飞出来这个地方不能再被白棋贴起来了不然这块空太大了对白棋就跟着飞一个这个总体来说还是要围上面的空那我觉得白棋的空应该不差对白棋如果这块空是全围到思路的话那白棋这两块已经完全可以跟黑棋全局的实力抗衡我看了黑棋最多也就这块了而且这黑棋这些木嘛都是嵌着木的你看这地方挤啊这两边的关子的两边都是嵌着木黑棋木很薄对是的所以现在呢应该是这个棋啊白棋明显优势没错主要是这里被穿通了还是这地方不能被穿通还是这个非常重要黑棋寻求对寻求驼加西肯定也感觉自己这个形势啊对不太乐观了没错他寻找头绪在这个地方因为如果正常下下去的话我觉得后半盘的木数黑棋想要长木的地方肯定不如白棋长木的地方多对对那搬出来我也就不客气了长一个双珠出来然后黑棋压出然后他搬对白棋搬一个这都是正常的这一带的战斗会形成什么样的结果长一个小飞飞一个然后陀老下了一步抢手啊是本以为就是这么如果是顺着往前走走像这种棋好像走的话被白棋这样顺势围住的话呢白棋也太舒服了这感觉好像没什么对但这个地方白棋确实并不是想象中那么厚确实是要想办法在这边进来对他刚才靠了长是有目的的所以靠完长虽然说跟你这个飞交换他稍减损了一点但是他接下来是有手段的这儿加一个加一个他要应该是说他很明显你长的话他显然就是要把你断开了我觉得他没错意图很明显是的是的那肯定是要断了因为这地方白棋气很紧对是的你要不你这两个子肯定是不能被抽通了就对这被断了还挺厉害的对是的
那白棋是不是就忍一下呢？白棋实在是忍了一下，接上，尤其挡住，然后断一个。这个断现在也很强，其实是啊，他也不肯把自己控守住。是啊，他肯定觉得自己中间子比较多，他作战不怕，他觉得现在，突然也形成了一个激战了。这里好像双方都不能退，尤其黑棋肯定不能退。我这个加这二子被你吃了，那我在干什么呢？无功而返呢？下了半天。实战长出来，拐一个，长。长。作为白棋来说呢，你这边损多少，我全部收下。白棋也很强，一下的。他下的，他绝不退让。压一个。压一个。他显然是要等你，他希望你藏我再飞过。是，这样就好多了。这个看起来，对这个子先跑出来。但是呢，这个地方也是激战一触即发，陆嘉熙也是下出最强手，跳下来。这个好强，看起来。这一下局势就激烈起来了。所以前面的那个地方呢，我们说的优势呢，要这个地方一步下错的话呢，就有可能荡然无存了。这地方，而且跳了一个，显然是他觉得你不敢在下面下棋，你走的话，他可能拐一个，气不够。是的。他就说这个是先手。他冲了一下。是。冲一个接上，然后再尖出来。要尖出来。把这口气给他收紧了。杨定兴起尖也是必然的。因为你在外面走，这地方被黑棋一双的话呢，白棋气明显杀不过。杀不赢。而且这一尖呢，你可能也没有办法，你只能长，你力被挖出来了。是的。黑棋也是长。白棋就从底下翻过。这一穿应该是双方都是必然的。对。现在呢，形势依然对白棋比较有利，但是好像没有像前面对那么简明了，那局势那么好下了。是，没错。黑棋毕竟是在这边，还是破了白棋一些空。黑棋这棋能连扳吗？是不是不太行？连扳我是不是他有可能从这边打出来？打这个是吧？接上，然后再接住，这好像看起来黑棋也不太行。这个还欠一单。对，这样是肯定不行的。你看你只能是不是冲这个。冲这个。但是这样的话。你要接住吗？打劫有没有可能？有可能打劫。我会不会利用这个当劫？不知道。比如说。这样打的话。用这样压和当劫财，你接住，我把你这挤死之类的，扳死，如果能扳死最好，这会形成一个转换。关键你这块棋可能现在有点危险，然后呢，我这个飞显然是一个巨大的，如果你补这块的话，被我飞倒的话，那肯定是黑棋，黑棋不行。是的。但是你如果压的话，好像。也没有什么黑棋，没有什么合适的劫材，这个提了可能太大了。他这个呢是这样子，如果说我要提到这儿呢，这个就是里面会好一点，因为你大概只能挤一个，然后我就把这对你是提的再好一点。但是这儿被你打一下，我那边会不会有差别？对，这可能打着关系不是太大，如果我飞到这儿，你底下肯定是死的嘛。而且还一点啊，我现在觉得这个挖吃可能还是，我如果这样下呢，断打呢是断打，我应该是接上吧。我能不能把你这吃了我再下啊？还能吃这个呀？这个局部我能不能够溜回去我不知道，我看这个尖一路能不能，你好像渡回去了。对，我如果能够渡回去，那你这个意义就不大了。你这个被我提了。你如果不能把我这个整个吃掉的话，那白黑棋是不行的。是的，好像是不行啊，因为你不管走什么，我打一个你就爬一个都可以。我不能挡下去，挡下去被你接住了。你接住，好像我觉得好像就甚至团在这，气好像都已经是气不够了。所以不行，所以我可以断打这个。
那看来这两班不太行，哦，佩奇。然后他没办法，所以只能尝一个。嗯。那黑棋呢？也就是白棋爬过，白棋爬过，黑棋就尝两下就完了。嗯。也没有什么太厉害的。对。嗯，这地方黑棋虽然赚了一点，但是不影响大局。嗯。又还是回归平稳了。是啊。嗯，白棋也过了，这边也应该也都死活都没问题，作为白棋来说。嗯，还是在，可能这个杨鼎新觉得还是在自己的掌控之内，嗯。哦，没事，嗯。当然，这个棋，毕竟也被削了一层皮啊，可能局势，嗯，应该还是挺细的局势，嗯。这棋的用时呢，是他们是每方两个小时，然后是五次一分钟读秒，应该是比较标准的。现在对比较，跟围甲都差不多，对，一样。嗯，没错，还算比较慢的棋吧，现在相对来说。 嗯，这棋是几点开始下？是不是12点？中午12点开始下。嗯，哦，那12点开始下，下到哦，这个时候也有可能有一方进入独苗，或者说两个人用时差不多的话，嗯，啊，到4点肯定是有一方进入独苗了，毫无疑问。 现在也就差20分钟了。嗯，那估计时间也用的差不多了。嗯，反正作为黑棋来方呢，把白棋这个削掉一层皮，嗯，黑棋还是有所得的。嗯，黑棋顶那个。嗯，白棋先冲一下。嗯，反正这个，嗯，因为你如果挡的话，黑棋有可能挡住了。嗯，是，我现在冲完了，将来这个局部有一靠。嗯，哦，可以把它靠断了。对，所以他应该是准备冲完再爬过，啊，冲完冲几下再爬过，嗯，接上，然后先把他的眼都灭得差不多了，然后再爬过。嗯，这黑棋这个靠很严厉啊。对，这靠一个不就把它断开了吗？那托加西这样定型的话，好不好是个问题。嗯，现在那他要落后手了，黑棋。嗯，因为黑棋，嗯，这个眼是后手，这个戟是后手，他白棋可以不应的。嗯，但你没什么，你被靠断肯定是。对啊，这靠断怎么扛？因为这个地方定型，本来是这样的棋吧，好像。嗯。这定型还怎么定是个问题，我觉得。反正实战那样下，我觉得肯定不便宜，我感觉上。嗯，我甚至可能还觉得不如单走吧。单走这个。对啊，这样你长我还留个冲断呀。哦。是的。实战那样下的话，你再贴我就往里面藏了。嗯。反正觉得这几个交换不一定便宜，反正是感觉。嗯。没什么便宜的。那还不如这还不如单拿那个。对。这个棋形你走了半天，然后还走了半天，还是需要补棋。对，他没有得到什么，这顶完以后，啊，白棋棋形很完整。走到几目了，没看到。嗯。好，然后他现在点过来，间接的防这个断。现在点这个。嗯。嗯。嗯。先虎一下。虎一个。对，没办法。嗯。然后白棋就把这个贴回去。嗯。他这个靠依然成立，啊，对，他还是靠他，所以他还得在这地方，哦，什么也得走继续防这个。嗯，反正是没防好，但这个地方好像也，嗯，总觉得在这个地方，嗯，砖好像也没有太，哎，陀加西那个，嗯，给我的感觉他的棋是特别能搞的那种，能搅是吧，对，特别能搞。嗯，这个搞的这个功力一流，真的是善于乱，在乱战中寻找机会。对，然后在人家空里面长草，嗯，那个就是功夫太一流了，嗯，我见识的多了，我觉得是。讲这个，是，但是今天这个功力好像没有发挥出来啊。嗯，所以他现在又开始了，在这地方进行扭杀。嗯，是。打吃。嗯。啊，这样的话。他是不是终于可以走到一个先手，就觉得这样黑棋结束，对，他肯定是要抢先手，对，是的。然后白棋把这个挖回去。
那他也算还行，黑棋他这样扭断几下，嗯，好歹比他自己干巴巴的补回去要强。先手防住了，是。要是自己干补的话，那就是落一个大后手，这边轮到白棋动手，嗯，对，黑棋尖顶一个。白棋还是立了，因为他觉得不脱先的话，这个点他觉得这个关子被黑棋点一下，关子还是是的，太大了。嗯，先手，没错。嗯。那这一带他尖顶完了，他是，我们现在已经完全追上实战的进程。尖顶完了，这个跳进去也很大呀。嗯。但是这边的话是什么情况呢？就这种地方就觉得，嗯，好像也就很难，就不知道走哪个是对的。好像作为黑棋来说，嗯，白棋来说是往这尖冲还挺大的，嗯，有可能，嗯，我觉得。但是黑棋下也下不出太多东西，这个地方好像中间，嗯，下不出太多目。你围其实围不出几目棋来。哦，是很想我如果能走到这儿，我当然是很高兴了，啊，你直接想过来是吧，嗯，如果你尖出来估计你得尖吧，嗯，然后我就跳一个看看不知道怎样。对，他可能也因为你这个挤先手，对，是的，嗯，那要不你就不走这儿，走这儿走什么呢，嗯，我点你一下也挺困难，点，哦，这个是要走在这儿的是吧，知道，然后小尖，嗯，我再补回来，再补一个，嗯，那要不要接着往前呢？这个还是跳一个，跳一个也挺好，跳吧，那就，嗯，看接下来能不能直接把它穿断。嗯，因为我这个团先手，我就不怕这边有什么，这个挖豆我显然不怕了，反正，嗯，如果能直接点到这个的话，我觉得白棋还挺不错的。嗯，反正整体来看，嗯，这个白棋一直保持领先状态，只是领先的多一点少一点的问题。另外，这个虎可能也挺大，黑棋虎下去，虎下来，哦，虎下来，这里面将来什么靠断，就有可能成立了，是吧？对，我在想，你看，如果将来再靠断，嗯，再靠这个，嗯，挡住再断一个，嗯，脚上会不会有一些气紧的因素？嗯，辅助。然后如果什么长了爬的话，你爬这个，嗯，这样再什么加一加啊，挺讨厌的，这好像白棋硬起来挺头疼，就是，嗯，这个，嗯，那他就是这样反正收一下，收一收，反正这口气好像也挺大的，不，嗯，主要是黑棋上面还是不够厚，要不然够厚对是可以挖下来吗？对，刚才确实有这个，嗯，挂了再往里面跳的，对对对，这个空也差很多呀，嗯，这样结束，他得接上再往里跳，嗯，但现在可能太薄了，什么对对，就是外面好像有点碎，嗯，看起来哈，哦。所以这个地方的定型还是挺重要，对，中央很非常关键，嗯，更厚薄跟这个地方，哦，我们看到他已经下子了黑棋，嗯，这个时候他挡住了，嗯，挡住了，白棋肯定是还是很高兴的。对啊，这边轮到白棋动手。对，我是觉得好像黑棋刚才是不是应该先在中间下棋？现在这边这些不知道具体怎么走呢？走了，这是个问题。这如果逼呢，或者是威胁你？嗯，但是白棋好像野心也很挺足的，挺足的，不是很怕。这个棋形还是很扎实的，但。但总想，我觉得这个局面还是想在这边想想招。对，是的。当这手棋跳呢，他觉得他可能觉得被白棋跳过来太大了。跳一个有先手味道。对，确实是这手棋，如果是先手的话，十几目。是啊。这个地方也只能是靠尖先手。是啊。所以他很。但问题是我现在这地方冲了接，先冲了你很难受。先冲，不，如果他跳完了，我估计他会接上。对啊，你如果接上的话，你先冲就挺讨厌的。他对，或者你先冲一下，这个，现在冲一下试下硬手。先冲挺讨厌，这个就觉得。嗯，你要接的话呢，总是损目了。对，是的，肯定是先损。嗯，你如果挡的话呢，那我这个这有这两个
有半只眼，那这边好多了。没错，这跳进来就，而且本身这挤这个也是带木的。那就看白棋这边怎么出手了。现在别的地方都没什么。你说的是想点、这个？我觉得好像如果能点到这儿的话，我很想直接点一个。然后直接点在他腰眼上。因为这个只是半个眼，这个还是对他整个眼位是有威胁的，我觉得。不知道白棋会怎么下，看来这地方杨鼎新在参考、但是呢，这个地方，我如果边这边我有没有可能团到一下吗？不是，你挤不挤？你如果走的话，我不挤，我肯定不能先挤。我有没有可能放弃上面？比如我直接冲过来，给你冲断了，跟你做进行一些转换。我把上面这几个弃了。那倒是有可能。那我就挤一个。那我就现在就接这边吧。接这个，然后断了，你把这个立下去。那你可能先打一下吧。你要是不愿意给我立的话。好吧。这样。这样不知道怎么样，但是这吃了二十多目，23目也够大的。可能这样也太大了，我觉得吃了可能。我觉得白棋好像还不错，好像这个图。我如果非点，你甚至是能不能顶啊？顶一个。顶在这儿。顶在这儿，你大概也就是回去，然后再搬一个吗？那不行吧？被我先手搬，你可能。反正那全薄了呀，这个地方。是啊，我是觉得好像挺难，挺难受。反正总体来说，黑棋我不知道这地方的。就白棋的一选下在哪儿，反正这点方嘛，这大家都会的招法。这样我倒是有可能顶过来，比刚才可能好一点。是，我怕你什么时候你就想起来就。对，我把这弃了，比刚才明显好。你几段我再靠过来。是。反正你如果你能煎的话呢，我觉得我还是，我在，这顶还得顶吧，不顶会不会被你断了？断了。你即使不走，对，我还是直接可能在这边跳一跳。你即使不走，我这走一个也是很大的一步棋。这样我就可能将来挤先手就挤一个了。就挤一个。有可能这点有可能。他还没下是吧？对，他还没走。现在这个木怎么样？我们可以看看这个全盘的木啊。十，这个地方。算白棋尖招吗？应该算白棋尖招，因为你尖我挡着还有几。对，是的。1、2、3，也就12目棋。这个棋我将来尖了半站，算你猴的话，13目。但从那个还是6目，19目，这地方1、2、6、10、17、28目这块棋。34、49、50目起，黑棋不算这个中央的潜力是50目。白棋呢，这个1、2、3、4、5、6、7、8、9、12目，这个地方有点薄啊，我们就先毛咕咕的算一下，18目吧，30目，这地方5目，35，我这边还有个几段，3目，是38、42，反正是一个50，一个42，加上天目很接近，还是很接近。但是呢，就看这种中央怎么定型了，这确实是个胜负的关键。当然，这个棋我觉得好像木有一些白棋稍微厚一点。有一些暗木白棋。中间轮到黑白棋下，那总是白棋是优势的地方，而且这个地方，这都是有点欠着的。对，我刚才算了3目棋，这地方白棋。这后半盘要怎么收？确实也是这个到了一个胜负处啊。反正呢，这个地方我要白棋在这边走，也不知道走什么。你刚才摆的是这个是吧？尖冲，我觉得尖冲也是一个好点。就是看接下来要怎么。这棋怎么下呢？他确实要好好的想一想了，这个地方。这里很关键，中间会下成什么样，定型定成什么样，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尖冲黑棋也挺难受。
那怎么办？我不太明白这件事情。嗯、如果跟着应约下一首，这被点方确实是很难受。对啊，这应哪儿？应这个？那我太舒服。我其实我不太会这个。嗯。好像都不太对。如果应在这儿呢，这有可能还是要被靠啊之类的，这种看着很不舒服，反正是下的。整体的形状就不太好处理，这个黑棋。反正白棋也要考虑这个地方的将来这些靠段的对一些因素在里面、嗯。这个因素是要考虑进去的。嗯。他最好是逼黑棋在这儿做眼，然后这个靠段给他消掉，那就是很满意的。嗯。杨鼎新呢今年其实是国内比赛好像比较遗憾、嗯、我印象中。他好像天元赛跟昌吉杯都还是亚军。国际比赛成绩还可以、好像也三星杯进了四强。然后 LG 也进了决赛。国际比赛成绩还是比较好的。总体来说还算比较稳定吧。对。虽然说可能大家没有看到他今年获得什么冠军战的冠军。但是如果都能进决赛或者是半决赛，那就已经是很不错的。对，可能也确实跟他这个等级分第三的，比较符合他的成绩。对，因为他跟顾子豪两个人老是交替，一个第二，一个第三的。但是顾子豪确实大家都看到了，我简直让我大跌眼镜，就最近这棋下的越来越暴力。是吧？他是，好像会计很厉害，顾子豪最近拿了连拿两个会计赛的冠军。是的，然后动不动就吃人家棋。他那种直线型的计算好像很厉害。是的。柯洁呢，就是比较灵动一点，有时候棋，但是柯洁。最近他可能不是特别稳定，我看棋好像有时候。我不觉得他就是不像他以前就是特别厉害的时候，那个时候就可能大家用 AI 也不是特别多。然后他那个时候是明显有优势的，但是现在好像就感觉不到这种优势了。他可能想赢棋的话也不太容易这件事情。看看他下了没有。这地方还在长考看起来是。陀嘉熙他今年是不是他联赛他下了吗？下了，联赛肯定下了。下了。他是衢州队吧？好像。对对对。差不多胜负。是的。因为陀嘉熙今年也快三十了，也就已经三十了。他也是91年的。对对对。所以陀嘉熙在你看，在整个大棋士杯里，也是排名前三、前年龄前五名肯定是有的。那我就感觉现在好像91年都已经30岁的人，马上就22年了，就31了，好像觉得已经好像年龄偏大。但其实景山他就是89年出生的，而且景山他们最近说景山棋涨了啊，是从他那个觉得国际比赛龙兴杯那些棋来下看的话，确实下的挺好的啊。是，那他是89年的，你想他今年都32。因为中国呢可能在国内的竞争比较激烈一点。确实。棋手一个信心还是很重要。没错。你如果像景山这样他在国内老能赢棋的话呢，还是信心上至少他。对。还是一直在的。但是你说像陀嘉熙十月这个，他们现在可能我估计胜率可能也能在 50% 稍微多一点就不错了。因为他们每盘棋面临的对手都很强。对，是的。我们现在而且今年因为疫情也没什么预选，好像都直接都从32强开始下。所以呢这个我们棋手可能说自信心可能因为国内对手比较强，自信心可能不像他们那么强一点。对，景山他老在赢，而且最近又翻棋好像又赢了，然后再加上我觉得可能跟家庭也有关系，像陀嘉熙他也成家了，还有十月他也成家了，就是可能这个成家之后专注度啊还是会有所影响。这不得不承认这一点，我觉得可能他下了。小跳了一个，下得很稳健，这显然下一手就很意图很明显，就要点这个。他这手棋我们在想啊，作为黑棋来说，我觉得这个不能被点到吧，点了再一跳就太棋心。如果最正常的跳一个呢，跳一个，那他打算接下来打算在这一带是怎么收拾呢？打赢是吧？我打你就接住是吧？不知道，可能就这样吧。有可能。如果能底下都度过，那很满意了，我觉得已经。
但是这样一来的话，这个靠段是不是又要成立了？有没有穿呢？我不知道他怎么想的，他这个棋会不会穿？看起来，如果能成立的话，这儿都切下来，那就好说话了。这边我即使弃了都可以，倒是。作为黑棋来说呢，飞一个棋形是有点不正的，将来还是能靠近。对，是可以被靠进去的。飞你再被我扣，这些好像也不太舒服。反正是作为黑棋来说是比较困难的那一方，我觉得。白棋看起来就白棋先淡动淡的手，跳了一个，淡淡的跳了一个。飞棋正常大概也就是这样吧。你如果虎下来，现在你给我点一个，那我就算顶掉，再点一点。这地方确实这是，把还有个点了，这很讨厌。而且我这边有先手，这边还有一点。这好像帮黑棋想办法比较难啊，这件事情，确实，比较难受，这样很的话，困难。而且我再点一点，我自己还乘出一些木来，那这棋下到这儿呢，就是白棋刚刚淡淡的跳了一个，觉得黑棋是比较困难。现对，在白棋，显示胜率呢是白棋是超过90%了，但是实际上也挺接近的，也没有对多少对，啊。可能就好个一两目，对对对，但还是白棋好一些。没错。好下。那我们先休息一下啊，这棋因为也下得比较慢，好，先休息一下，一会儿回来继续欣赏。天元围棋。